好，当然呢，我们继续再来讨论。刚刚有说到陈佩琪哦，有人说他现在是不是多说多错呢？因为呢，柯玉安哦，他就有直接质疑了，他记得当年在市长选举的那个部分是没有结余款的，甚至还倒贴了60万，所以呢，这一来一往。换句话说，他的这个差距就有将近300万元哦。另外呢，历史哥李奕修则是提到，他觉得说陈佩琪打悲情牌哦，其实讲的还不错，但是仔细一听哦，他就觉得不对劲。除了被质疑说有300万的账差之外，第二个就是保险箱的财务完全没有申报哎。好，另外政治现金的部分，因为陈佩琪提到，其实有一些亲朋好友赞助的红包啊，但是这些钱竟然是直接存入了私人户头，没有进到政治现金。的户头吗？好，另外呢，民进党议员何孟华有提出四大疑点，包含他说呢，从一些这个陈佩琪提出的证据就知道，他们是会用网络转账的。那么为什么要用 ATM 分60次存了619万？还有他也质疑说，哎，如果你真的很清清白白、正正当当，那为什么你柯文哲不敢提抗告呢？所以他就质疑陈佩琪根本就是说谎成精。好，卓冠廷则是发现了，只有一个账户。何库台大有出现在柯文哲竞选总统时的财产申报，其他两个账户呢，在昨天陈佩琪所公布的都是选后才冒出来的，所以他就质疑说，这根本就是财报隐匿嘛？难道说你选后才进行大理财吗？好，吴思瑶也是质疑了，他觉得说陈佩琪啊，你是潜在的犯罪嫌疑人，现在呢，你还利用你自己是柯文哲妻子的身份，就可以掌握媒体资源，而且是垄断性、选择性的对外发言，这可能已经构成隔空串供了。针对这个部分，我请教一下介大使，你怎么样看呢？陈佩琪，你昨天觉得他这一回的发言打悲情牌有效吗？还是说他真的是多说多错，漏洞越来越多？我觉得没有什么漏洞啊，我觉得他能够把1628万都能够交代出来哈，这个就已经很清楚了哈。那这些项目来讲的话，我觉得应该是他的这个哈，他的能力应该是有这个财力了。对，这每一项我觉得都还算是蛮合理的，蛮合理的。那164万跑通告、亲友红包啊，对，就我也看过，我也跟过一些人在选举的时候哈，真的时候你在选举的时候，有人走到你面前来，就给你一个红包，里面就装个10万、20万的，哎，这个在台湾的选举还蛮普遍，我都怀疑以这个他选台北市长的时候跑通告啊什么哈，参加活动啊，才164万，我觉得真的好像不符合他。太少了，哎，我觉得太少了。当年的人气，哎，今天的人气太少了。台湾的选举文化是这样子的啊。那我觉得就是说，我觉得陈佩琪讲的这句话哈，是个抄家灭族哈，我觉得还不能够形容他们家现在面临的这个实际的状况。我觉得应该叫满门抄斩。哎，我觉得所有他家人基本上都现在都哈，基本上风声鹤唳。最近几天我在看绿色媒体，那简直铺天盖地啊。铺天盖地的在谈这个案子，然后呢，人格全部都是人格谋杀，然后呢，不能够冷静下来看这个案子。我常常说，我跟柯文哲没有任何私交，也没有必要替他讲话。我在乎的是中华民国的法治，中华民国的检调法院是不是公正客观啊，合理合情，然后呢？没有受到政治力的影响，没有变成任何一个政治势力的怎么样一个什么工具，我就不愿意用其他更不好听的形容。我觉得法律的这个好公正性、客观性，跟它超然独立于任何政治势力这一个原则，对我们来讲太重要了。要不然今天中华民国2300万公民，每个有一天都可以变成柯文哲，只要你政治上好，你变成一个人的主要对手的时候，今天就是满门抄斩。我们讲法律很简单，我们不是在看这个哈《三国演义》，我们也不是在看《水浒传》。现在的任何的法律案件，不是人民公审，不是什么哈千夫所指哈无疾而终，不是我把你名誉杀了你就有罪，有没有罪？第一个。中华民国刑法第一个你知道叫什么原则？罪行法定主义。你要看法律规定再决定他有没有罪，法律什么规定你再决定他有什么刑，
罪行法定主义，第二个还有一个什么呀，现在的法律体系除了法律的这个好主体以外还有什么，还有程序正义。我现在看到的是主体也有问题，程序更有问题。为什么陈佩琪讲呢？他说检察带他去看他的户头以后，第二天报纸上这个所有外界都知道了，然后那个带他去的人还跟他讲说你不要对外面讲，对不对？我们还有记者公然的说经营了七年的这个好检查的线来源是他得到的那个不应该公开的这个好所谓的侦查期间的机密，这违反刑法啊，这违反刑法啊，你现在才去找那个才去传讯那个记者，那你这个就失职啦，对不对？天下都知了就你不知，然后我们不知，难道不知道你有主动侦查的义务吗？对，我们要这些法律人，我们要这些法律的机构看到今天办这个案子办成这样，我们是痛心无比啊！我不是痛心柯文哲，我是痛心我们国家的法律体制如何难能可贵建立出来了，最后我们变成什么社会公审啊？你搞群众大会算了嘛？然后呢，你一人吐一口口水把它淹死算了嘛？这个不是现代的法律啊，我们要的不是这个，我们要的是证据证据证据。请问一下，为什么人都压了，现在还发觉他还有什么，还要去看他的什么，看他银行保险箱，你为什么压人之前你没有去看保险箱，你没有搞清楚啊，你的金流的证据到现在在哪里？另外一个所谓的图利，现在我们法律的这个很多审判的判例，那你是要明显去破坏去干涉，或者是怎么样呢？是违反任何案件他处理过程的法律程序，你有没有？现在所有的公文都在你手上啊，你在把他押之前，你这个检察官你可以把所有的公文连号的全部调出来，可以堆这么高，你找到证据在哪里？你不能人押了以后你就说又找人放一个消息出来，有一个字条上面说越快越好，这是证据吗？这可以做证据吗？我只是讲说任何法律的作为，法律上的任何裁定，不管你押靠证据，你如果说人都押了，回过头来我们现在看荒腔走板，你人先押了，然后现在还找这些根本就应该你在押人前就应该掌握的证据，你到底在搞什么鬼啊？你把大家都认为大家都是怎么样幼稚园程度，没有念过民法吗？没有念过法学绪论吗？没有念过民法的民事诉讼法，没有念过刑事诉讼法，没有念过民法，没有念过刑法吗？今天中华民国大学法律系毕业的人多如牛毛啊！你一个这个执法的人员，在我们检调，在我们这个司法体系人办案子变成这样，你把天下人的耳目哈，你是看不起天下人。这个国家的机器掌握到你们手里，可以这样子做。而且我非常痛心，就是说我们还有这样的检察机构这样处理事情的，而且这是摊在社会面前的。我过去还对我们的检察很检调系统很有信心的，你现在不就压人取供吗？人先压了，你天天讲我注重人权，台湾的人权从李登辉开始讲，我们过去是人权输入国，我们现在要输出台湾的人权，这就是你要输出台湾的人权吗？柯文哲也是人，只要今天中华民国的国民或者这个地球上的所有是人类，你就不能不照法律办事，然后对他采取任何的处置。所以呢，我认为这案子我看到现在，我觉得就是荒腔走板，那基本上证据不足，而且我看了所有几个法官的裁定，押人的裁定，那个不足以让人家信服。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防晒乳我选 KIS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乍藻植萃，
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维持青春弹力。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3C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擦起来清爽不黏腻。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你呢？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